动圈遥感。欢迎来到冰冻圈，但很多人并不了解它。在地球表面的这个部分中，水是暂时或者永久冻结的，可能是冰、雪、冰川、冻土等。它是这个地球上美丽而非常巨大的部分，在全球气候系统中扮演着重要的角色。遥感让我们超越自然障碍去观测它。目前科学家们正在深入地研究冰冻圈，从而了解气候变化对冰雪融化的影响。这是人类面临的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，许多人的生命和生态系统正处于危险之中。由于极端的环境条件，遥感成为了探索寒冷地区的一种独特手段。通过遥感器研究冰冻圈，以获取很多有用的信息，比如冰川的位移和密度。冰川是地球气候变化最敏感的指标之一，因为它们在全球环境系统中具有重要的稳定作用，这意味任何微小的变化都会产生影响。举例来说，浮冰的崩裂会引起大量其他陆地冰的溶解，它的密度越高，海平面越高。雷达传感器帮助我们精确地分析，因为不同的冰川表面情况会以不同的方式影响散射信号的强度。冻海的浓度，海冰通常比周围的海洋发出更多的能量，微波辐射剂可以容易地区分两者。雪盖和雪水当量，由于积雪表面对反射光线的影响，它成为全球气候系统的重要参数。但是雪水当量是大多数水文模型所需的定量参数，我们可以通过先进的雷达系统测量它们。海冰厚度，雷达和激光雷达将地球发送脉冲无线电或光信号，并测量其返回传感器所需的时间。往返时间决定了卫星与反射表面的距离。以海平面为参考，可以确定海冰表面的高度，科学家用它来计算海冰的总厚度。如果我们知道海冰表面较薄，就可以将船穿过冰覆盖的区域。正如我们所说，冰冻圈对于了解气候变化至关重要，原因很简单，当太阳光线照射冰雪时，大约 90% 的光线被反射回太空，随着更多的冰雪融化，冰雪覆盖下的海洋和土地将被暴露出来，它们吸收的能量随后作为热量被释放到大气中。当冻土融化后的甲烷被释放到大气中时，上述过程将更快，因为甲烷是一种强大的温室气体，可以将热量保持在地球表面附近。根据最近的科学研究，如果这种情况持续下去，在未来几十年后的夏季，北冰洋可能不再存在海冰。